好，在这边呢，我要讨论的是，Belonging Focus 的From 4 Chapter 9的 Paper 2的总复习题。然后在这个图里面呢，它有三角形 ACE，然后它告诉我 ABC 是直线，CDE 也是直线，它要我们找角 BDC，BDC。So 我要找角 BDC 的时候呢，我们看的是这一个三角形。OK，这一个 BCD 的一个三角形，它要的是 BDC，BDC 是在这一边，所以我们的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我找这个角度先。OK，这一个角度我给它是 x 吧，然后这个我给它是 y 吧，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 sin x 对面除对面除8.3，等于我的这一个 sin 132度。除11.5，所以我的 sin x 呢会是等于这个 sin 132度除11.5乘8.3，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这一个就有 sin 132，然后11.5，然后乘8.3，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0.536。OK，所以这一个是0.5364。所以我的 x 呢会是等于 arcsin 0.5364，所以我在这一边 shift sin answer，然后拿到的是32.44度。所以我的 y 呢，OK，也就是我的这个角 BDC 呢是180度，减掉132度，再减掉32.44度，所以我在这一边。180减 answer 减132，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15.56度，所以这一个是15.56度。然后 B 它要找 AB 的长度，AB 的长度，so 我有这边这一个我拿到的是32.44度，然后我也可以找到这个角度。所以这个角度呢，我给它是这个我不要 y，我就不放这边了咯。我 y 我放在这一边，这个是 y。我这整个三角形，我看这个 ACE 这整个三角形。So 我在这整个三角形里面呢，它这个用180度减掉76，所以180减掉76。再减掉32.44，然后拿到的是71.56度，这一个是71.56度，然后我就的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10.4加11.5，所以在这一边这一个是十点这个我可以留着，然后我的那一个10.4。加11.5，这个是21.9，这边整个是21.9，这个是21.9，所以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OK。他要找的是 AB 的长度哈，OK，so 我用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的时候，我可以找到 AC，OK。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 AC 除 sin 71.56等于这一个21.9除 sin 76，所以我的这一个 AC 会是等于21.9除 sin 76度，再乘 sin。71.56度，OK。然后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21.9除 sin 76，然后再乘 sin 71.56，然后我拿到的是21.41。So 这一个我拿到21.41。
然后我的这一边呢，我用这个三角形里面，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So 我的那一个BC 除 sin 那个刚刚这一边是 15.56 sin 15.56 等于那个 11.5 除 sin 132度，所以我就可以找到我的 BC 等于 11.5 除 sin 132度乘 sin 15.56 度，所以我在这一边这一个呢是 11.5 over sin 132，然后再乘 sin 15.56，然后我拿到的是4点多，所以这个是4.151。好 ，so 题目要的是 AB，AB 就是 AB 呢 ，AB 其实是 AC 减掉 BC，AC 我刚刚这边我拿到的是21.41，这一个是21.41，然后 BC 我拿到的是4.151，这一个是4.151。好。所以我的 AB 呢就会是等于这个减这个，所以我的 AB 等于 21.412 减掉 4.151， 所以我在这一边 21.412 减掉 4.151， 所以我拿到答案是 17.26， 所以它是 17.26。 嗯，好，接着我们看第二题，在这一边它有三角形 KLN， 然后 LNM 是一条直线，然后 11.3 14.5， 然后 KN 等于那个 KM 都是 8.2， 然后它告诉我这个是92度，它要找 KNLKNL 的角度。 OK， so 我这个我给它 delta， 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我在这边 sin delta 除 11.3 等于 sin 92除 14.5， 所以我的 sin delta 会是等于 sin 92然后 14.5 乘 11.3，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这一个呢会是等于这一个 sin 92除 14.5 乘 11.3， 然后我拿到的是 0.7788， OK 0.7788，所以我的 delta 会是等于 arc sin 0.7788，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 shift sin answer，然后我拿到的是 51.15 度，所以这个是 51.15 度，也就是我的角 KNL。 OK KNL， 然后接着我们要找 MM 的长度。 OK MM 的长度， So 我在这一边呢我也可以用 sin rule， sin rule， 对，我还是可以用 sin rule， 我不要用 cos rule。 So 这两个都是 51.15， 这样这一个地方呢它会是等于那个180减掉2乘以 answer， 所以是 77.69 度。 OK 这一个是 77.69 度，这一个地方是 77.69 度。 OK这个是角MKN。 OK， 然后我要找 MM 的话呢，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我的 MM 除 sin 77.69 度等于 8.2 除 8.2 除 sin 51.15 度，所以我的 MM 呢会是等于这一个 8.2 除
晒51.15度乘晒77.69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呢会变成了8.2除晒51.15，然后再乘晒77.69，然后我拿到的会是等于10.29 cm。好，然后他要找 KLN 的那个area of KLN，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个 77.69 我拿92度减掉77.69度的话呢，我拿到的是 14.31 OK， 这一个是 14.31 度，所以这一边是 14.31 度，这一个是角 LKM。 然后我的 area 的话呢就 120ABsinC， 所以我的 area of 三角形KLM 会是等于 120ABsinC 8.2 11.3sin 14.31 度，所以我在这一边它是一除二乘8.2乘11.3 sin 14.31，然后我拿到的是11.45。OK， 我的答案跟那个的参考书提供的答案都有相差一点点 ，OK， 就从 A 的部分就已经开始有相差一点点了 ，OK， 但是我是觉得应该没有问题了。好，接着我们看第三题 ，Diagram below show a parallelogram。Parallelogram 呢是平行四边形，这边跟这边平行，这边跟这边平行，这个十，这个十，这个十二，这个十二，它要我们找 F。EH 的这个角度，这个我们就用 cos rule 咯 ，OK。好，在这一边我用 cos rule，cos rule 的话，我就有13的 square 等于10 square 加12的 square 减2乘10乘12 cos theta， 所以我的 cos theta 呢会是10 square 加12 square 减13 square 除2乘以10乘12。所以我的这一个呢会是等于这一个10 square 加12 square 减13 square over 2乘10乘12， so 我拿到的是516 OK 516。所以我的 theta 呢会是等于 arc cos 516，所以我在这边 shift cos answer， 然后拿到的是 71.79 度，所以这一个是 71.79 度角 FEH OK。 然后他要找 length of diagonal EG， diagonal EG 呢基本上我们不用找的，我们就直接 B 的这一边 EG 呢就等于那个FH 就等于13了。OK，EG， 哎不是，它是，等一下给我想一下，我的 concept 弄错了。OK， 它这两个对面一样，它 bisect each other， 它不一样了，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这一个其实是错了。OK， 这边是错了。所以我要找 EG 的那个长度的时候呢，我就直接连接 EG 过来，这边是 EG， 然后我在这一边的时候，我的这个角度 ，OK， 这个角度，它会是180减 ，OK， 因为它这边平行嘛，所以它是180减，所以我的这个角 F 那一边呢是180度减71.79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 180 减 answer
所以是 108.2， 所以这一个是 108.2， 所以它是 108.2 度。然后我要找的是 EG， 我用 cos rule， 所以我的 EG 的 square 等于10的 square 加12的 square 减2乘10 12， 然后 cos 108减2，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10 square 加12 square 减2乘10乘12 cos 108.2， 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318点多。 OK， 这一个就等于 318.96， 所以我的 EG 呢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of 318.96， 所以我在这一边 square root answer， so 我拿到的是 17.85 度，17.86， 所以是 7.86 cm。 好，接着我们看第四题。 Diagram below show a triangle ADC， 然后 ABC 是一条直线，13 14 12 24 度，这个是他给了，他要我们找角 DBC， DBC 是这一边，这一个我们就让它是 data，所以我14的 square 我用 cos rule， 14的 square 等于12的 square 加13的 square 减2乘12 13 cos theta， 所以我的 cos theta 会是12 square 加13 square 减14 square 除2乘12乘13，所以我在这一边这一个是12 square 加13 square 减14 square， 然后2乘12乘13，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380。 OK， 这一个是380，所以我的 data 呢会是等于 arc cos 380， so 我在这一边就 shift cos answer， 然后拿到的是 67.96 度。 OK，67.98 度。好，然后他要我们找 AB 的长度。 OK， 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它是有连贯性的，它拿180度来减掉之后我拿到的是112，所以在这一边这个角度是112.0 度。OK， 然后02度，好，点02度，然后我就12度啊，然后我的180减掉24再减掉112，然后拿到的是44度，所以这一个地方是44度，所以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所以我要找 AB 的时候就非常简单了，我的 AB 除AB 除 sin 24度等于12除 sin 44度，所以我的 AB 呢会是等于12除 sin 44再乘 sin 24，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12除 sin 44然后再乘 sin 24，所以我的 AB 拿到 7.029。 OK， 7.026。 OK， 作业给的答案是 7.029， 相差一点点是能够接受的。然后他要找 ACD 的那个 area。 OK， 我们的这个 AB 的长度我找到了 7.026 7.026， 这样的话呢我在这一边我的13再加 7.026， 我拿到的是 20.22， 是这一个地方，所以我的这一个地方是
整条 AC OK， 它是那个20.03，然后在这边的那个这个角度，来，我想一下啊，我就120 AB3C， 我没有这个角度，但是我这个角度我可以找得到吗？麻烦了，我还要找这个角度就麻烦了，我就不要这些，我直接用两个三角形了，这一个120 AB3C， 然后120 AB3C 这样 ，OK， 所以这个是7.026啊。这一边是 7.026， 这个是112度，然后这个 AB 是那个什么 7.026， so 120 AB3C， 所以我的 ABD 三角形 ABD 的话呢，它是 area of 三角形 ABD， 它是7.026，然后12，然后 sin 112度，然后我的这一个 BCD area of 三角形 BCD 的时候是12 13 12 13，然后 sin 67.98 度 OK， 所以在这边的时候，我的这个就1除2乘7.026乘12 sin 112，然后我拿到的答案是39点多，这一个是39.09，然后这一个是1除2乘12乘13 sin 67.98，然后我拿到的是72.31，所以这一个是72.31，所以我的 area of 那个三角形 ACD， 三角形 ACD 会是等于39.09加72.31，所以在这一边39.09加72.31，然后它的答案会是等于111.4，所以它答案是111.4 cm square。好，在这个图呢，它是一个 trapezium ABCD， 然后它的这个角 BAD 是 obtuse angle， obtuse angle 是什么东西来的呢？就是它是90度到180度之间 OK， 然后它说 AD parallel to BC， find the length of BD， 它要找 BD 先，所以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 OK， 所以我的这个 BD 除 sin BD 除 BD 除 sin 66等于 12.4 除 sin 82，所以我的 BD 呢是 12.4 除 sin 82再乘 sin 66，所以我在这一边这一个呢是12.4 除 sin 82，然后乘 sin 66，所以我拿到的是 11.44， 所以我的 BD 是 11.44 cm， 然后这一个是 11.44，他要找角 BAD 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这一边这个角度呢，他用180度
减掉82度，再减掉66度，然后我拿到的是32度。所以这一边我拿到的这个是32度，这一个是32度 ，zigzag， 所以这一边它也是32度。OK， 这一个是角，那个DBA， 然后我的对面除对面等于对面除对面 ，OK， 所以我这个角度呢会是等于180度，哎，没有。我在这一边我有两个边跟 gap 角，我可以找 BA 的长度，才可以找 BAD 的那一个角度。 OK， 这一个我不知道是多少，这个是 X， 这个是 Y， 这两个平行 so 这样 OK 好，所以我先两个边 gap 角我用 cos loop 我找 AB 出来先，所、so, 以我的 B 这一边呢，我的 AB 的 square 等于 7.6 的 square 加 11.44 的 square 减2乘 7.6 11.44， 然后 120AB 没有这什么 cos theta cos 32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这一个是7.6 的 square 加 11.44 的 square 减2乘 7.6 乘 11.44 cos 32 OK， 所以我拿到的是 41.17， 这个是 41.17，所以我的 AB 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of 41.17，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 square root answer， 然后我拿到的是 6.4 多，所以这一个等于 6.416， 所以这一边是 6.416， 然后我才来用他是讲他是 obtuse angle，所以你看到它 offset angle 的时候呢，用 cos loop 麻烦一点，但是它出来的就直接是 offset angle， 然后不然你就用 sin loop， OK， so 我用 sin loop 吧， sin loop 看起来比较简单， so 我在这一边我就有那个continue， OK， 我的这个我给它 data sin theta over 对面 11.44 等于这一个这一个是对面除对面 sin 32和 6.416， 所以我的这一个 sin theta 会是等于 sin 32度除 6.416 乘 11.44，所以我在这一边它这一个呢会是 sin 三十二六点四一六乘十一点四四，然后我拿到的是零点九多， OK， 这一个是零点九四四九，所以我的 basic angle 会是等于 arcsine 零点9449 obtuse angle 的时候我们是要这样的方式来写 basic angle， 所以我拿到的是 70.89 度，所以我的这个 data 也就是 data 就会是等于180度减 70.89 度，也就是角 BAD， 然后180减 answer， 所以它是 109.1， 所以它答案是 109.1 度 ，109.1 度，所以在这一边我拿到的是 109.1 度。Area of 三角形 BAD， 所以120 AB sin C 啦 ，so 我的120 7.6， 然后 11.44。
然后 sin32 OK。sin32，这个是 BAD，BAD area of BAD， 所以我在这一边它是一除二乘7.6乘11.44乘 sin32，所以我拿到的是23.04。所以它这一个是23.04 cm square。好，第6题 ，diagram below show a triangle ABD， 然后 AED 和 BCD 都是直线。它说 C 是 midpoint of BD， 所以这一个跟这个都是15。然后它要找 length of AB。OK， 用 cos rule 咯。So 我的 AB 的 square 等于这一个加上来9+24就33，这个是30，所以33的 square 加30的 square 减2乘33 30，然后 cos 是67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33 square 加30 square 减2乘33乘30cos 67，所以我的答案是这样。OK， 那这一个是1215.35，所以我的 AB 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1215.35，然后我在这一边 square root answer， 然后拿到的是34.86，这一个是34.86，然后34.86 ，OK， 好。cm， 然后 area of 四边形 ABCE， 这样我直接拿大个的三角形减掉小个的三角形就是了啊，所以我的 B， 我的 area of 三角形 ABD， 它是120 AB sin C， 120 30 33 sin 67度。然后我的 area of 三角形那个CDE 是120 15 24 sin 67 度。好，所以在这一边一除二乘30乘33 sin 67，然后我拿到的是455，这一个是455.6，然后这一个呢，它是120乘15乘24 sin 67，然后我拿到的是165.7，所以我的 area of ABCE会是等于455.6减165.7，所以我在这一边455.6减165.7，所以我拿到的是289.9。OK， 我拿到的是289.9 cm square。好。第7题 ，diagram below show a triangle ABC。such that 这个42度15 cm area 是70.8 OK， 好，来在这一边呢，它的要我们找 AC 的长度，这个很简单 OK， 我们120 AB sin C 120 AC 15 sin 42是它的 area， 这个是70.8，这个是它的 area， 然后所以我的 AC 呢是70.8乘2除15 sin 42度，所以我在这一边我就有70.8乘2然后15 sin 42 OK，
所以我拿到的是14点多，所以是14.11，好，14.11 cm。然后接着我要找这一个14.11 AB 的长度，我用 cos rule AB 的 square 14.11 square 加15 square 减2 14.11 然后15 cos 42度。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14.11 square 加15 square 减2乘14.11乘15 cos 42，我拿到的是 109.5， 所以这一个是 109.5， 所以我的 AB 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of 109.5， 所以我在这边 square root answer 我拿到的是 10点多，所以这一个呢是 10.47 cm。10.47，然后他要找角 BAC，BAC 是这个角度，所以我这边就有 sin theta 除对面除对面，等于 sin 42除 10.47。 OK， 好，所以我在这一边 A3，所以我的 sin theta 等于 sin 42 10.47 乘15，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这一个会是等于 sin 42 10.47 乘15。好，所以这一个它会是等于 0.9586， 所以我的 theta 呢会是等于 arcsin 0.9586，所以我在这边我就有 shift sin answer， 所以我拿到的是73.46度。好，然后他在这边他说 point A prime lies on AC， BA 等于 BA prime，所以你看 B 没有改变，所以我插在 B 开到 A， 插在 B 开到 A 转过来， OK， 这样这一个跟这一个一样，所以这一个是我的 A prime， OK， 然后你圆规插在 B 开到 A 转过来，你用圆规来画啊，然后 area of 三角形 CBA prime， OK， 我们刚刚的这一个 CBA，CB 那一个刚刚我们找的这一个是 BAC， 这个是角 BAC，BAC， 我刚刚这边我找到的是73.46度，等腰对等角，所以我可以找到这个的角度 ，OK。所以这个的角度呢是180减，所以我拿到的是106度。OK， 然后这个是 106.5 度，然后我要用180度减掉这个 106.5 度，再减掉42度，所以我拿到的是 31.5 度，所以这个是 31.5 度。然后我的这边是 10.47， 这个是 10.47， 这个也是 10.47， 所以 120ABsinC， OK， 所以我在这边 A1 是这个， B1 是这个， B2 是120 10.47， 然后15 sin 31.5，所以我在这一边一除二乘10.47乘15 sin， sin 31.5，所以是四十，
120AB3C10.47 15，所以我这边我拿到的是 41.03cm 出来。好，我的答案跟作业提供的答案 40.98 相差了一点点，0.05是40.98减40.98相差了0.05，我是觉得能够接受了。 OK， 它可能是直接整个的 area 然后减掉这一个三角形的 area， 但是我觉得我的做法是正确的了。好，接着我们看第八题。 Diagram below show a triangle PQR inside a circle with center O， 然后11.1 area of 三角形 PQR 是41，所以这一个是 area， 然后这个是 data， 所以120AB3C。 OK， 所以我的这一个area 呢是 46.01 等于120，然后乘10 11.1 sin theta， 所以我的 sin theta 呢会是等于 46.01 乘2，然后10乘 11.1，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这一个呢是46.01乘2，10乘 11.1， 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这样，0.8290，所以我的 data 呢会是等于 arcsin 0.8290，所以我在这一边我这一个就 shift sin answer， 所以我拿到的是55.56°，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角 POR 它是火箭的那个形状，所以这个是它两倍，里面呢是外面的两倍，这一个是属于火箭的那个 pattern， 然后火箭的这个 pattern 呢我们在 Form 3 Chapter 6 那边有学到这一个东西，所以我的这一个是2×56，所以它是112°，所以它答案是112°。然后它要找 PR 的长度，所以 PR 的长度我们用 cos rule 咯，所以我的这一个 B PR 的 square 等于10的 square 加 11.1 的 square 减20，然后11.1 cos theta cos 56°。 OK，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有10 square 加 11.1 square 减2乘10乘 11.1 cos 56，所以我拿到的是 99.07，所有的 PR 呢会是等于 square root of 99.07， 所以我在这一边 square root answer， 然后拿到的是9点多， OK， 我拿到的是 9.953cm。 然后他要找 area of quadrilateral PORQ， OK，quadrilateral PORQ 的这个 area， OK， 我们要用这一个 46.01 减掉 OPR 的这一个面积，所以我的 OPR， 我们想象我的 OPR 是这样的一个等边三角形， OK， 等腰三角形，这个是 O， 这边是 P，这边是 R， 然后这一个是112°，然后我们的这个 PR 是
9.953， 然后这个是 radius， OK， 我要找出我的 radius， 这个也是我的 radius。 So 在这边呢，我其实可以直接加多一条线下来，这样加多一条线在这边，然后这个有一个90度， OK， 然后我的112除2，我拿到的是56度，这一边是56度，这个也是56度，然后我这一边其实是平分的，所以我的这个 9.953 我除2的话呢，我拿到的是 4.9765， 这一个是 4.9765， 4.9765， 然后我在这一边这一个是opposite， 这一个是 hypotenuse， so 大卡 so 我用 so O 跟 H so， 所以我在这一边我的 sin 56度等于 4.9765 除以我的 radius， so 我的 radius 呢会是等于 4.9765 除 sin 56度，所以我在这一边4.9765 然后 sin 56，我拿到的是6点多，这一个我拿到的是 6.003， 所以它的 area of 三角形 OPR 呢会是等于120 6.003 6.003，然后 sin 112度，12ab3c， 所以它是一除二乘6.003 square 乘这一个 sin 112，所以我拿到的答案是 16.71， 所以这一个是 16.71cm square， so 我的 area of 那个什么 PORQ 呢会是等于我们的这一个 46.01 这个他刚才给了吗，减掉 16.71， 所以我在这一边 46.01 减 16.71， so 我拿到的是 29.3， so 我的答案是 29.3cm square，所以 29.3cm². 好， so 在这边的那个什么东西啊，我就把总复习题的第一题到第八题讨论完了，然后接下来第九题到结束了，我另外的影片再来录。